来找我 ，OK， 那个时候问我愿不愿意去 GQ， 那因为我在美加，我比较好色，我不想拍男生，所以我拒绝了去 GQ。然后到了那一年的，我记得是冬天，中国的 Vogue 要上，然后 Benson 到中国去。那一年我到上海拍广告，他到北京，然后刚好我在上海的时候接到他的一个简讯，他想约我聊一聊，我就跟他说，我就简讯他，我就跟他说，不好意思，刘大哥，我在上海。他说那这样子，你什么时候走？我说我下午飞机。他说那你等我。他就从北京飞到上海，他跟我聊了一些东西。那个时候本来是要谈我要去中国这件事情，可是，我还是比较想待在台湾，所以我婉转的拒绝他。可是，在这个聊天当中呢，他跟我讲了一件事情，才产生这个24小。他跟我说，他说小叔，你做摄影，你一定要去想未来的50年，你一定要做一件事情。这件事情就是什么是我们华人的时尚美学 ？OK。这件事情呢，回了台湾之后呢，我就找了我的一个创意人好朋友王九石先生，我找了 Jam 聊，我就跟他说 ，Benson 跟我聊这件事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在想，对哦，摄影是西方的一个技法，那什么东西是代表我们华人的文化？如果我们用一个华人的古老故事去做一个新的一个诠释，会不会是很好玩？所以我们就开始经过半年，几乎每个礼拜3天到4天的发想，每一个画面的发想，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一组东西。所以一直到现在呢，我就觉得这一组东西啊，像阴魂一样，一直跟着我。我一直是想找一组东西把它打败，对吧 ？OK， 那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其实，在里面呢，虽然是讲我们的古老故事24孝，我相信在年轻人可能都不知道24孝是什么，可是我们在做的是反讽性的现代人对时尚的一个迷失。OK， 这一组东西已经10多年，所以看起来会有点古老，大家多包涵。不管是各个标题，其实都是人对于欲望的一种出卖灵魂的一种做法。那个时候呢，我一直在想，在摄影上面，我必须给它一个光感，我必须让它处理成就是像我们的工笔画一样，它是一个平面2D 没有阴影的东西，所以我用盘散拍。这在讲整形这件事情。当然，如果没有读书的同学，可能对于这个中文会不太了解。其实我也不是很了解，因为10多年了，已经有点忘记。而且，其实我说实在，我一直很想脱离我的名字跟24孝绑在一起。那 Google 有没有办法改？不行了吧？已经变关键字了。因为很可惜，这种东西呢。后来就是被腰斩，那个流行的意外，对，就是被当代腰斩。然后，可是很可惜，我没有继续做下去，因为如果做下去的话，我就会变这种拍摄的代表性人物。可是虽然嘴巴讲很可惜，可是实际上我一点都不后悔，因为我本来就不是一直很想做同样事情。在那个时代呢，其实到现在，对于我来说，人都是虚弱的。我刚刚说，我觉得人是一个很虚弱的物种，所以其实在照片里面，其实隐约你都可以看到一些，就是我在选片的时候，其实我控制模特，我挑选片子都是找一种很萎靡的一种状态。当然，我没有拍出很
情色或者是很性暗示的东西。哦，才讲马上就有了，对啊，这个应该拿去昨天的那个什么立院那个，我非常支持。那个时候当然也很感谢很多大品牌借我们物件啊 ，Prada 啊、Dior 啊，这些都有借我们物件。当然这组东西是因为是数位时代，所以其实用了还蛮多的 Photoshop。可是人的直接拍摄，其实环闪其实就可以达到这样子。这是一罐香水，叫 Poison。很有名的一罐香水，我们把它拿来做清肠汤药，就是古代有一个故事嘛，为母亲尝那个药。对，我中文还可以，谢谢。其实我们在里面放这个面具啊，代表人的一种虚荣。对啊 ，OK， 好，第二种东西是 identity。identity 大概是也是我跟 Jeff 做的。identity 这个东西呢，还因为这组东西我接到了一个欧洲广告。OK， 我们在讲一个人的沉沦。对我来说，它是一个沉沦。可是有很多人看起来，他觉得是一种升华，是一种紧迫。OK， 我们可以看下去。在这里面呢，我们用了一些更好玩的东西，就是我们用立体派的方式去做它。这个我放快一点了，好不好？因为放快才有感觉。你们可以看到吗？再往上。OK， 我们从一开始的赤裸的诞生，到慢慢被控制，到死亡。对我来说，因为我是负面强过于正面的人，所以我觉得他到最后是死亡。对啊，那我跟王九师的合作里面呢，其实就是受到24孝影响，所以我们这几年都一直在玩一些跟我们华人文化有一些结合的东西，不管是像24孝，或者后面36计，一直到 identity， 其实 identity 我们在讲一个轮回的事情。所以我们决定在每一个专场中，我们用立体派切割的方式去拼凑它，让它感觉更复杂啊。OK， 然后2010年，我们那个时候2011年，风马来到台湾，所以我们跟风马女郎做了一组叫西游。西游呢，我们把风马女郎做成《西游记》里面的妖精 ，OK， 然后我们用投影的方式去拍整个身体。OK， 好，那这一组呢？这一组是我忘了哪一年的，这一组是有一个品牌叫陈记米 ，OK， 郭医生老师带着我，然后我们拍了一组东西。那个时候我陈记米这个品牌的 accessory 配件，所以可以说品牌会不会给这个空间？其实是会有空间的，看品牌。
那也是要看想法。如果你有很好的想法的时候，其实是会有空间的。可是这种东西，我只要每次 PO 上网络就会被检举，因为太裸露了。今天带比较不裸露的几张过来。在拍照当中呢，其实我非常喜欢遮住被拍者的脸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很喜欢拍看不到脸的东西。当然，我的工作上面呢不允许我这么做，因为我拍很多唱片，我不可能都拍不到脸。可是如果是给我自己空间的话，我很喜欢把脸模糊、晃动，或者是让它被遮掩、变剪影，或是镜头吃光把它白化，或怎么样。我非常喜欢没有头的人，所以你去看这个还有这个，其实都是我很喜欢的一种方式。哇，这好暗哦，你们看得到吗？没关系 ，OK， 好，那这个又是另外一个东西，这个是珐琅的作品 ，OK， 这个珐琅作品其实我非常喜欢，因为我把它弄的根本不是人，我把所有人的眼睛挖掉，我待会我们先看，我再告诉你为什么挖他眼睛。这个珐琅作品呢，是台北一个非常知名的珐琅，因为其实我拍非常多珐琅作品。早期，我没有什么案子，可是我有很多时间。那我很喜欢这一群人，我们一起来结合，我们来做一组东西。反正我有摄影棚啊，小小的棚无所谓，反正我没事我就来拍，没事我就来拍，没事我就来拍。所以我很喜欢做这种事情，所以我认识了非常多发型界的好朋友。OK， 那个时候珐琅要开幕，他就找我拍一组东西。可是常常在拍发型作品的时候，因为要动到头发，所以根本很难找 model。model 是非常难找的，因为好的 model 都不愿意你动他头发，因为他要接生意嘛。所以我们只能找一些比较，你知道吗？比较这样的 model。所以你们知道，在拍照上，我觉得拍人呢最重要的不是 pose， 最重要的是眼神。OK， 这个眼神呢，我即使压20张、30张，我觉得那个 model 眼神就这样，没有办法给我要的感觉。即使我用我那个勉强的英文跟他沟通了很久，他还是没有办法给我要的感觉。所以当下我就决定，好啊，这样子搞我。那我事后怎么搞你？所以我就事后电修的时候，把他所有眼睛都挖掉了，因为我觉得挖掉眼睛的感觉比有眼睛更好。OK， 我应该放一张有眼睛的给你们看。提案的时候就要挖掉？没有，我提案的时候没有要挖掉。其实在拍这种作品的时候，其实我没有什么提案。我只是说，你们拿几颗刀？他说，我们这次讲的是什么科技感什么的，所以其实我是用镜子拍的。你们有看到吗？每一个人那个不是合上去的，那是真的镜子。我们每一个人是2面到3面镜子夹起来。你看，这是2面，对不对？这个是3面，你有看到吗？这里有一面，这边还有一面，它是有镜子的。所以我本来是要拍一个科技感，可是这个本来就有想到，这个做抽动这个东西是本来我们就提，就是说我今天用镜子拍，我让镜子里的影像扭曲掉 ，OK， 可是那个时候没有考虑到眼睛这件事情 ，OK， 我要跟你们讲眼睛这个事情，其实你刚好问我就讲，是因为我觉得是
你是一个摄影师，其实你在现场，或者是你拍完之后，其实你只有一个任务，就是让这照片越有力量越好。当然，有的时候人会说，可是客户不要这样子啊！你为什么要管客户？你不知道有一个东西叫导演版吗？我可以剪一个导演版，我再给客户一个客户版。我可以先放什么客户版出来，然后把客户版剪得很差出来，客户一定说哦这个啊这不行，这完全不行啊不行，我还有一个我蛮喜欢的版本，你要不要看看？导演版就会走，这笑了 ，OK 好。如果做商业人呢，其实就知道，其实这对我来说，我是先放一颗地雷，这个地雷让客户先踩。我先给你一个地雷，你踩爆了之后呢，我再给你一个东西。你知道，因为那个情绪的落差很大，他就觉得这什么东西啊？你看这才对吧？这个尾巴稍微做一点小修改就可以了，你就过了嘛。OK， 我先给一个有眼睛的版本，然后我就一直跟他讲，你看这眼睛，这没有眼神嘛，这什么东西跟假人一样。我说如果要假，就让他假到底吧。我把眼睛挖了。所以我马上端出挖眼睛的版本，挖眼睛就过了。OK， 其实你是一个摄影师，你要的东西就是你要想尽一些办法让你的东西强化。